大家好，我是小安。冬天天气干燥，容易咳嗽、嗓子痛、咳痰不止，肺里不舒服，嗓子也难受。今天用白萝卜给大家分享一道既能够化痰止咳，又能够清肺热，还能够舒缓嗓子的非常好的食疗方。做法简单，药效可不一般的，比吃任何的咳嗽药打针效果更为管用。老话说得好，药补不如食补嘛。我们吃一些可以缓解嗓子不舒服的药物，要比打针吃一些保养品更为有用。接下来跟着视频了解一下润肺止咳化痰的食疗方，详细的制作方法。准备一颗白萝卜，我们把白萝卜的外皮去除，刮干净。冬天我们要吃萝卜的，这个萝卜营养更丰富，口感也很好。再把萝卜改刀切成小块，再分成小段切成小丁。老古语说得好，冬吃萝卜夏吃姜。冬天季节寒冷，天气干燥，吃萝卜能够补充水分。白萝卜是一种非常好的滋补佳品，很多人爱吃。不光是白萝卜，还可以吃胡萝卜，或者是红萝卜、青萝卜都不错的。再准备一颗梨，我这个梨子是平常的梨子，梨子的水分很多，口感也很好，香脆、脆爽香甜汁多，咬上一口爆汁。冬天这个季节天气干燥，我们要多吃汤汤水水的食物，尤其是梨子这种水果，它的水分是比较多的，营养更丰富。我们把梨子洗干净，梨子是不需要去掉外皮的。看一下这个梨子真的是很脏，表皮会有一层蜡质，还有细菌、残留的农药等等。我们洗的时候加入1勺食盐洗，食盐能够简单的杀菌消毒。像这样洗过后的梨子吃着更放心。来回的搓一搓，梨子我准备了大约1颗梨子，也就是200克左右。这个梨子吃水多，口感好，可以多吃一些梨子。这个季节最近老是咳嗽、喉咙痛，我都会给我家孩子吃梨的，吃梨能够缓解。我们改刀把梨子的梨核去除，这个梨核很燥热，不要食用。再把梨子切成滚刀小块，大小适中，这样受热一致，熟得更快。再准备几颗红枣，放入碗中，来一点面粉，我们抓一抓，把红枣洗干净。红枣沟壑的灰尘杂质很多，不好洗。面粉具有非常好的吸附作用，可以把红枣沟壑的灰尘全部吸附出来，这样洗的红枣特别的干净，吃着更放心。红枣是一种非常好的滋补佳品，很多朋友们爱吃红枣，我也是的，每天都要吃几颗红枣，可以很好的滋补我们的身体的，使我们的皮肤红润光泽好看。每天泡水喝，或者直接生吃，煲汤都很好。红枣虽然很好，但是不能贪嘴多吃，我们每天吃大约3到5颗即可，吃多的话容易上火。多换2遍清水，洗至水变清，这样洗过后的红枣很干净，几乎没有任何的灰尘。我们用剪刀把红枣剪成小瓣儿，枣核需要去除，枣核很燥热，不要食用。再准备1小块的生姜，我们把生姜洗干净。吃生姜的时候不需要去掉外皮，这个外皮呢是寒性的，而果肉是温性，两者一起吃可以综合口感，营养更丰富。抓拌抓拌，抓拌干净。生姜的营养是很丰富的，我们吃生姜
作为一种调料，也可以是一种药材。药材当中会放很多的生姜，当做一些药引子。生姜的养生功效是更加的强大的。平日里面如果是淋雨了，这个时候要着急的去喝一碗生姜红糖水，可以很好的去除寒气，使我们的身体暖和。冬天这个天气又寒冷，而且天气干燥，我们早上喝上一小碗的生姜茶水，一整天暖暖和和，一整天都不会冷，而且整个人很舒服，特别的温暖，从头暖到脚，整个人也比较有精神的。生姜是一种非常好的食材，大约准备10克。准备一把鲜的枸杞，来一点面粉，我们把枸杞抓一抓。枸杞和红枣是一样的，沟壑的灰尘杂质很多，不好洗。加入一勺面粉洗一洗，搓一搓，可以把沟壑的灰尘杂质吸附出来。这样洗的枸杞我们吃着比较放心，很干净。抓拌至粘手，再来加入清水，抓拌。枸杞是一种非常好的滋补佳品，平日里面很多中年朋友们，特别是男性，每天都要吃枸杞。想必枸杞的营养朋友们都知道，是一种非常好的营养佳品。其实不光男性朋友们，像女性朋友们也每天都要吃枸杞的。吃枸杞我们可以很好的滋养身体的，使我们的脸色红润，皮肤又好。每天坚持吃几颗枸杞，喝枸杞茶水，坚持一段时间，你会发现整个人特别的精神，并且呢脸色红润好看，老公都夸你很漂亮的。枸杞无论是男性朋友们、女性朋友们、老年人都可以吃。抓一抓，清洗干净。这样洗过后的枸杞真的是非常的干净，没有任何的杂质灰尘，吃着比较放心。准备好的食材倒入锅里面，加入清水，我们中小火慢煮20分钟。亲爱的家人朋友们，制作视频不容易，请您用发的小手帮我点个赞支持一下吧。您的每一个支持和点赞都是我前进的最大动力，真心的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煮好就可以关火啦，不需要放糖，梨子、红枣都有甜味儿，盛入碗中就可以直接吃啦。食材都是可以吃的，又能吃又能喝，真的是非常的好的食材。白萝卜梨汤煮好了，甜甜的，特别的好喝。秋冬季节，特别是现在的季节，经常咳嗽，嗓子干的，特别冬天这个季节，最近这个时候总会有人咳嗽，喉咙干哑。那么这道白萝卜梨汤你就要收藏起来喝一喝，喝上几天的时间，你会发现嗓子清澈，一点都不哑，更不难受。白萝卜雪梨汤看似简单的食材，但是呢具有很高的滋补价值的，冬天喝也能够暖身暖胃，很舒服，特别适合很多人群喝。喜欢的家人朋友们收藏起来，有空试做一下吧。点开我头像可以看到更多的精彩视频。如果你也喜欢我的视频，记得帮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。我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知识与大家更新，我每天都会分享不同的精彩视频与大家更新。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